大叔在后山捡到一个奇怪的鸟蛋，带回家才发现幼鸟即将破壳而出。可大叔不仅不帮忙，反而用滚烫的蜡水将裂缝给封住。你可能觉得大叔这样做也太残忍了，其实并不是你们想的那样。因为这颗鸟蛋还没到破壳的时候，如果提前出来，很有可能幼鸟有生命危险，所以大叔才想到这个奇特的办法来缝补这个破裂的鸟蛋。虽然不知道最后的结局会怎样，但从大叔熟练的手法不难看出有一定孵化的经验。只见大叔用自制的罐子装着放进保温箱中，然后通过几个自然日的孵化，再通过灯光看蛋，发现里面没任何动静。大叔都有些怀疑这个方法到底行不行。好在过了10来天，鸟蛋里能清晰看到心跳的动静，这也让大叔更有信心孵化出来。所以每天都在不停观察鸟蛋，很担心破壳的时候没记录到，时不时还会放到耳边听听动静。又过了几天，鸟蛋终于破了2个洞，看样子今晚应该就能出生了。由于一晚上都没破壳，大叔决定帮助小家伙。或许是蜡水粘得太紧的缘故，使得幼鸟怎么也踹不开。好在大叔是一位很心细的男子，一点点将蛋壳给撕开。看着里面微微蠕动的小家伙，大叔心里别提有多高兴。2天后，蛋壳里发出叽叽喳喳的叫声，大叔意识到幼鸟可能是在求救，于是就用温暖的大手撕开了那层保护膜，然后放在柔软的毛巾上。就这样一边轻轻地撕开，幼鸟也相当默契地在里面使劲。很快小脑袋就露了出来，只不过怎么看也不像一只鸟呀。来不及多想，大叔赶忙用清水给干枯的保护膜做湿润处理，不然长时间这样下去，小家伙在里面肯定很难受。眼看小鸟挣扎得很厉害，大叔安抚着它不要着急，并用那双大胡子嘴巴亲吻了一下，试图用这样的方式让小家伙感受到妈妈的温暖。紧接着又是漫长的湿润处理，随着蛋壳一层层破开，小家伙终于成功诞生了。可看着小家伙身上乌黑的羽毛，让有一定经验的大叔摸不着头脑，这到底是什么奇怪的鸟？不过已经不那么重要了，毕竟大叔可是花费了很多心思才成功的。现在唯一期待的就是等长大后看看。就这样，小家伙在大叔精心照顾下，很快就长大了，而且还长出了红红的鸡冠。如果没猜错的话，应该就是一只鸡，只不过黑白相间的外衣，让人看了还是不知道什么品种。大叔也是找了很久才找到跟这只公鸡一样的族群，所以大叔打算放到母鸡堆里，让它们多生一些小鸡，因为它们看上去很昂贵的样子，说不定以后还能靠这种鸡发家致富。